现在是在东京车站，这周末打算是去甲府看信玄公祭的。那结果昨天大风加大雨，那只能取消了。等于说要想再看的话，只能等明年了。那今天是一个临时改变的行程啊，我现在去高速巴士看看有没有票可以买。到站了，一下车看懵了，这是哪儿啊？后来一查地图，居然还要再走一段距离，它居然不是停在门口，整条街都没有营业，唯一开门的店居然是卖玩具的。到餐到了，也是很多店铺没开门，11点了呀，也不是很早啊。那今天来到茨城县的鹿岛神宫，在相距神宫的时候啊，有简单讲过，这里是明治之前日本真正意义上的3大神宫之一。那除此之外啊，鹿岛神宫可以说是关东的绝对核心，没有之一。但是鹿岛神宫真正的含义是什么？估计现在大部分日本人啊都已经忘记了。那今天我的目的啊很简单，告诉大家古代政权和神话叙事之间啊到底是什么关系。那咱们开始吧。还没到神宫啊，就看到这块的特产了。长鹿秋荞麦啊，是鹿岛这块的一个特产。已经进入到神域内了，那咱们先直接去它最玄幻的地方。那由于鹿岛神宫能拍东西不是很多，虽然看地图面积很大啊，但是东西非常少，所以这期可能长镜头比较多一些啊，要不然实在是没什么可拍的。可以看到它写着逝年大祭玉传记。本来我今年打算这个祭典时候再来拍的，因为这是12年一次的祭典。但是昨天那个行程给打乱了嘛，就只能来拍这个了。之后祭典的话，可能还会再来拍一次。那我们先来到位于鹿岛神宫最后方的区域啊，这里有一块被称为药石的岩石。那之前在相取神宫啊就讲过，那传说啊2个神社的药石是相连的，那作用啊是镇压地底会引发地震的大鲶鱼。那1664年啊，水户藩主德川广国啊出于质疑，曾动用大量人力啊试图挖掘药石的根基。那根据《英云记》等文献记载啊，挖掘工作持续了7天7夜。挖掘的结果是，无论挖掘到多深啊，始终无法触及石头的底部，且在挖掘过程中啊，出现了超自然现象。传闻当晚挖掘的土方啊，次日会离奇天回，且参与人员啊接连出现身体不适。那最终呢，德川光国啊下令终止，并且不允许其他人再碰触药石。那我们要如何解读这个事件呢？首先啊，我们要理解当时的逻辑。那地震啊被具象为地底生物的非理性活动，而这块岩石啊则是通过超自然力量实现压制的执行工具。但在权力运行的逻辑中啊，地震作为一种绝对的不可抗拒的破坏力量啊，始终是古代行政体系最大的威胁。那由于地震的发动啊完全脱离了行政预测与防灾手段的覆盖范畴，它所引发的社会秩序溃败往往先于物理层面的破坏。当一个政权无法在技术上消除灾害时呢，它必须在意识形态上提供一个关于控制的替代方案。那药石的设立啊，将散布在社会中的对于自然暴力的集体恐惧啊，强制性的收纳并投射到了一个可见的、被神话程序加持过的物理实体之上。那通过确立神力已经压制住震源这一逻辑啊，原本因恐惧而趋于瓦解的秩序啊，得以维持。在这种语境下呢，神话不再是荒诞的叙事，而是一套极其高效的社会管理结构。那神话的职能啊，并不是解释世界，而是确保人在无法控制世界时啊，依然不会脱离秩序。所以再看德川光国这次挖掘啊，它真正验证的不是石头有多深，而是这套控制叙事啊必须成立。因为一旦它被拆穿啊，被动摇的就不只是信仰，而是整个社会对稳定的想象。那用最简单易懂的解读啊，就是不是药石深不见底，而是权力需要药石深不见底。
说到这里，应该有朋友就疑惑了，为什么神话叙事会选择鲶鱼作为地震的源头呢？其实这个不难理解，只要你了解鹿岛神宫附近的饮食文化还有特产你就明白了。因为在旁边淡水湖盛产鲤鱼和鲶鱼，那鲶鱼的形象上肯定是比鲤鱼更符合妖怪的形象嘛，是吧？然后还有一层含义呢，就是如果药石不能消除你对地震的恐惧的话，你可以通过吃鲶鱼这个方式消除对地震的恐惧，是这一层含义。这下大家就明白为什么会选择鲶鱼当成地震的源头了吧？它这全都是荞麦面，怎么办呀？不行我就吃荞麦面呗。我先把这个玉手洗池讲完吧，再说吃饭的事。那这个玉手洗池据说无论入水者的身高如何池水的高度始终维持在其胸部或膝盖以下。听起来很玄幻但这种叙事的含义是不论你是领有万担的藩主，还是无土地的农民那在这个池子面前，你原本的社会地位被强制性的归零。那除此之外呢，在古代清洁的水源是稀缺的战略资源。那玉手洗池不仅仅是宗教场所，它在地理上是这片高地森林中唯一的稳定水源点。那通过将水源神圣化，那古代王权实际上完成了对生存核心资源的行政垄断。你想用水那必须先接受神的秩序。那水源一旦被神圣化它就不再是资源，而是必须服从的秩序。最后还是选择了荞麦面，主要是没得挑它这荞麦好在哪儿呢？就是我不喜欢那个味道不是很重，所以吃起来没有特别难受。前边就是鹿园了，我来看看小鹿，还不少呢，就是离得有点远，能再往前一点就好了。那鹿在古代被称为神鹿，那是禁止猎杀的。那这背后的含义是通过神圣化某种特定的生物行政力量在森林这种法外之地建立了一套低成本的进入制度。如果你伤害了鹿，那就等同于挑战最高神权。别看外边参道人不多神社境内的人是真的好多呀。那接下来我们就聊聊主祭神那鹿岛神宫的主祭神是剑御雷神，那我更喜欢叫他武瓮吹神简称武神。他是高天元众神中最高武力的象征，在职能设定上涵盖了天后层面的雷电与社会层面的武装暴力。而这种双重属性的重叠在古代政治逻辑中并非偶然，而是对破坏性力量进行行政收编的象征。那雷电作为自然界无法预测、破坏力极强的物理现象，代表了人类无法控制的原始暴力；而武装力量则是国家为了维持存续而持有的合法暴力。通过将这两种原本抑制的破坏力归属于同一个神职框架，那古代政权完成了一次对暴力的解释权的垄断。那在这种逻辑下暴力的性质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当雷电被定义为神明意志的体现，那自然的灾难便被纳入了可沟通、可祭祀的秩序范畴。那与此同时国家的武力动员也从一种单纯的物理压制升格为一种具备神圣正当性的行政职能。武力在此时剥离了其混乱源头的负面属性，转而被定义为维护系统稳定的工具。那这套神职系统向社会传递了一个明确的信号：
暴力存在的终极目的是为了对冲和压制另一种更为原始、更不可控的混乱。在鹿岛的全能框架内国家的武装力量被赋予了镇压者的合法地位。它不仅是对外扩张的工具，更是对内维持心理稳定的锚点。通过这种神圣化的包装国家成功地将对暴力的恐惧转化为对秩序的敬畏，确保了强制性力量在行政运行中的合法性。当暴力被纳入神的体系它就不再是混乱，而是被允许存在的秩序。那咱们再聊另外一个方面吧。在相取神功的时候有说过，在明治之前日本真正的神功只有3个，分别是伊势、相取和鹿岛。那从神话角度理解的话呢，这3个神功代表着天皇一族统治日本的最原始的3神。那伊势是血脉的象征，而相取和鹿岛代表着征服，也就是我无数次讲过的国让神话。在大和王权向东国扩张的地缘战略中鹿岛与相取2座神宫的选址具备极高的军事逻辑，它们分别位于长入国与下总国的边界。通过水系的物理阻隔，形成了一个双重的行政哨所。在初期的权力布局中这2点构成了一道拦截东国原始武装势力的物理屏障。然而，单纯的对峙无法维持长期的区域稳定。此时呢，第3个神社出现了，那就是东国3社的西系神社。它的并入标志着这套武力系统从单一的拦截演变为复合的结构。如果只看鹿岛和相取你看到的是一道拦住一切的防线，但机器的存在让这套系统多了一个出口。它不负责压制，而是负责让该通过的东西可以通过。这种职能的差异其实来自一个很现实的需求：边界的管理效率。如果边界仅存在强硬的物理拦截，行政成本将因持续的对冲而过载。七器神社通过其门户引导的神职设定在这套暴力系统提供了一个合法的通道。它在功能上充当了缓冲器，确保了在维持武装震慑的同时能够对进入关东的物流与人流进行有序的分类与引导。3者在立根川入海口的三角洲地带形成了闭环。本质上是大和王权在地理最前沿安置的一套动态管理网络。它不仅是地理层面的哨卡，更是意识形态层面的过滤器。在江户时代后呢，这套系统被德川幕府进一步整合，它被纳入了关东地区的整体防御构架。作为江户城外围的第一道防御关卡，通过将这种物理上的军事封锁转化为宗教上的神圣禁区，行政力量得以用极低的维护成本，在关东的门户位置设立了一个长期生效的心理与法权边界。这套网络的存在证明了主权对领土的控制不仅依赖于兵力的驻扎，更依赖于对战略枢纽进行的功能性锁定。这期主要讲的是古时候的人对玄幻的理解所以呢，咱们再讲个玄幻的东西。在当时的人看来鹿岛神宫不只是一套防御体系，而是一道真实存在的结界。进入江户时代后呢，鹿岛神宫的职能从单一的边境哨所被整合进德川幕府构建的关东整体防御构架中。在江户城的风水与地缘设计中东北方向被定义为鬼门，是灾厄与不稳定因素进入的通道。为了实施对这一通道的物理与心理双重封锁幕府在江户城内部建立了上野宽永寺作为压制。而鹿岛神宫作为东国武力的顶点，则被设定为这一防御轴线在地理最东端的远程锚点。它与西南方的富士山、日光东照宫共同构成了一个巨大的三角防御阵列，其核心意志在于对关东平原进行全方位的意识形态覆盖。这种结界的设定并不是基于超自然的迷信。通过将具有军事象征意义的神宫安置在关键的地理节点，幕府在关东平原的物理边界上额外涂抹了一层神圣不可侵犯的法权色彩。这种设计确保了即便在兵力为初级的区域行政秩序依然能够通过宗教禁忌和仪式感产生持续的压制力。鹿岛神宫在这里不再仅仅是武神的居所，它成为了关东防御系统中的一个闸门。这种对地理空间的重组标志着幕府统治逻辑的成熟。真正的统治不是修筑城墙，
而是让整个国土啊，在行政与心理上啊，都成为一个被控制的系统。他不是上班晚，他是压根儿就不开门啊！这都已经下午2点了，还是没有开门。这些商家挺有意思啊，周末人最多的时候，他居然不开门。那平时人少的时候，他才开门，这怎么挣钱呀？那鹿岛神宫境内啊，已经看完了啊，咱们接下来啊，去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其实也是鹿岛神宫的东西，只不过离神宫啊差3公里左右吧。那一大棵樱花树，怎么着都要过去看一看。太危险了，不停的过车，在这儿拍吧，还是来晚了，要再早个4、5天是最好的时候。这一地樱花瓣啊，其实都不需要提前4、5天，就怪昨天那个大风加大雨了。如果没有这场大风大雨啊，今天来看应该也比现在强很多。大部分都是昨天掉的，你看这些樱花瓣都非常的新。下面目的地啊，就是要走到前边淡水湖的边上啊，应该可以看到吧？那块有个鸟居，咱们就是要去那块儿。看到这个鸟居了，这个就是鹿岛神宫的一只鸟居，12年一次的御船祭啊。就是在这个淡水湖上面举行。这个鸟居啊，号称是日本最大的水上鸟居，这个大家听一听就好了，不用太当真，因为日本很多什么最大、最古啊，都不是很准确。咱们只是来说它的含义啊，为什么要建在这块啊？那在古代关东的运输啊，极度依赖内水系统。那这个鸟居啊，在视觉上宣告了这片水域的主权归属。那所有进入该水域的船只啊，在看到鸟居那一刻啊，就进入了鹿岛神宫的法权覆盖区。也就是说，你看到它，就代表着你已经进入到它的管辖范围内，你就必须按照它定义的秩序来做事儿。那看完鸟居啊，就要去下一个地方，应该就是前面看到那座山，应该又要走个2、3公里，应该就藏在前面这个山里了。找到路了，可以看到写着天狗党之墓，就藏在这里边。我之前有讲过啊，所以我就不再过多叙述了。这位置藏的太隐蔽了，我估计只有当地人知道这里边藏着天狗党的墓碑，游客能知道的非常少。这个墓碑啊是明治时候修建的，最早是没有的，而且也不是说死的所有天狗党啊都在这块，只是一部分。也应该是明治他们修啊，他要再不修的话就说不过去了。这些还不是，这些是普通人家的墓地，我得找一找。哇，这块墓地还挺多的。这乌鸦，哇，怎么突然这么激动啊？这些乌鸦，这是欢迎我吗？啊，他写的是在那个位置，这2条路走哪个呀？我也不清楚了，随便找一个走啊，是不是应该从这儿上去？应该是这条路，藏得太隐蔽了，应该就是前面那个了，看到注释牌了。那过来特意看天狗党的墓碑啊，其实是一件非常讽刺的事儿啊。因为天狗党是幕末时期水户藩的激进攘夷派，那他们奉行极其暴力的行动逻辑，试图通过武力改变幕府的外交政策。那这些在幕末动乱中死去的武士曾是这套武力秩序最狂热的信徒。那这形成了一个极度讽刺的现象啊。那鹿岛神宫本是雷与武的河流，是国家垄断暴力的象征，但天狗党作为地方武装，
在神宫的家门口啊，公然行使未经授权的暴力，甚至啊在这一带流窜、征粮屠杀。这就说明啊，当暴力啊不再来自神的授权啊，它就不再是秩序的一部分，而是必须被消灭的混乱。看了他这个还有那个注解啊，美化的有点过头了，就完全没有写天国党这一帮人啊，当时那个作乱有多混乱啊。怎么说呢？如果你想简单了解一下历史的话，这些是足够了。但如果你是研究的话，这些东西完全没有任何参考价值。这种东西啊，都是经过过滤和美化的注解。简单来说就是，想让你知道的东西会写在上边，不想让你知道的，它是完全不会写。好了，今天计划看的东西啊，都已经看完了，马上4点了，先回到神社吧，看看时间如何。如果没时间就直接坐车回家了，如果还有时间的话，可以在附近转一转。那在鹿岛神宫转一圈以后呢，会发现它和香取神宫一样，并没有太多华丽的建筑群。这从侧面说明了它们的存在啊，更偏向功能性。在当代的社会运行中啊，地震的波动啊，由高精度的物理传感器进行监测与数据量化，而暴力的行使啊，则被严格限制在法律条文的授权范畴内。那这种技术与制度的覆盖啊，将生存环境中的不确定性啊降至行政可控的范围内，但在技术手段尚未对自然现象与群体暴力实施有效覆盖的时期啊，那神话承担了对这些非理性因素进行行政分类与收纳的职能。鹿岛神宫中药石的存在啊，并非基于一种虚假的因果逻辑，而是代表了人类在面对系统性崩溃风险时的一种存续本能。当外部冲击啊超出了个体的认知时呢，那行政系统啊必须提供一个关于因果的解释框架，以对冲无法消化的恐慌。那神话在这里啊，并不是一种错误的认知，而是一种在当时条件下成本最低的生存方案。它不需要证明世界的真相，只需要让人可以继续活在这个世界里。我们在这里所观察到的物理遗存呀，并不是关于超自然力量的记录，而是人类为了维持稳定所构建的一套心理防御机制。那由于人类对绝对安全感的底层需求啊从未改变，那这种防御机制的逻辑啊便具有了跨时代的连续性。从古代的宗教隔离到现代的科学防灾，其核心诉求啊始终在于对生存环境进行秩序化的重构。我们与1000年前的差异啊，并不在于对灾害认知的本质不同，而在于我们所选用的解释工具啊发生了更迭。那这种对于不确定性的收容啊，正是鹿岛神宫作为一种权利遗产，在今天依然能够被感知的真正逻辑。查了一下时刻表，我回去坐电车了。不知道为什么回去的巴士和电车都是需要3个半小时左右，来的时候巴士只需要2个小时。如果2个小时的话，我就坐巴士回去了。那同样的时间，那我坐电车了。车都来了，那好吧，这期内容就到这里了，谢谢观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